么开着那么好火火的？我看空调坏了，只能开热风。不可能，这空调我刚买的。你二手市场50块钱淘来的。对。哎，不行了，这饭一口都吃不下去，太热了。要不咱找个地方吹空调去吧？资源差，不花钱的都叫凑。你可找呢？还是那点有文化啊！那当然。咱家附近就有个商场，要不咱去吧？走。哎，不是。妈，你说这是商场？你看你那个没见过世面的样，你没看这里全是空调那么些人，肯定都是过来蹭空调的。哎，你我也得凑凑。哎，鼻孔痛也是我们下一步想做的。学长研发这些。好好听那二大爷的，说的多好啊！哪二大爷？上面说话那个不就是吗？爸，你是独子，胡说八道，怎么说那点呢？没错，他是独子，你也是独子。我别叨叨了，那俩都是独子。我不是独子。哟，这是个什么空调？这个离点超省电空调好啊 ，APF 值有5.75，全年能省42%的电，贼划算。兜了真多。那不是写着吗？哎，你别说，这风还挺大的，一打开就凉快了。那当然了，现在啊还有以旧换新的活动，能补贴20%呢。不错，等你以后毕了业哈，我立马给你换一台。我都工作了。胡说八道！昨天我还看你上学去了。我是老师。哦。哎呀，亲娘了，逛一圈都累了。哎，我听说他那边有个食堂，要不咱去吃饭去？哎，先问问这个地方吃饭让不让拍桌子？应该不让。哎，那让不让摔筷子？够呛。哎，拉倒。回家吃我指定吧。